泰国一直咳嗽不止，还喉咙痛，先别着急去医院，可以先去711或MULO买些价格实惠又有效的药来吃。以下是泰国本地人常购买的6个有效的喉咙痛和止咳药。1. 阿巴谢止咳化痰浆，由稀印度树粒提炼出来的草药，可帮助止咳化痰，滋润喉咙。喉咙痒的时候可以连续喝，酸甜可口，像糖水的感觉，比较适合小孩。2. 绿荷爆牌止咳水，喉咙痒时，这就有滋润喉咙和化痰的作用，味道偏西药甜，大人小孩都可以用，不过64以下及老年人忌服使用。3. 中药制成的小药丸，蜈蚣止咳丸，也被领子吓到了，成分里面并没有蜈蚣，味道是甘草味，不甜但有回甘，感觉喉咙痒时可以含几粒在口中。4. 波波利些喉咙止痛口香喷剂，利牙闪柜之一，非常便捷实用，里面是蜂胶的天然提取物，不含抗生素，安全可靠，还有淡淡蜂蜜甜味，稳结咽喉肿痛、发痒、咳嗽，香喷嘴对准喉咙，喷入2到3次，1周内完全康复。5. 含片型的干夹喉糖片，口味清爽的中药含片，里面有甘草、桔梗、薄荷和茶叶等中药成分，对咳嗽非常有帮助，尤其是咳嗽不止的情况下。6. 泰国喉咙咳嗽克星、麦巴辛专治喉咙发炎、口腔溃疡、扁桃腺炎，还有薄荷、陈味、精灵3种口味，以上都是可以轻松在711或连锁药店能买到的，希望能帮到大家。我是泰国女孩莉亚，如果您觉得这条信息对您有所帮助，记得给莉亚点关注和收藏。